作为中国空军、海军航空兵的主力战机，歼零下11系列、歼15等俄式重型战机，虽然因为歼20的横空出世而光芒大减，但军工对其的改进升级却一点也没放松。近日，央视、中国空军网等官媒连续公开了我军俄式三代机的一项重要升级，全面换装国产新式轻量化飞行头盔，换下已使用多年的俄式头盔。从公开画面来看，新式轻量化头盔外形超萌，被网友笑称为熊猫盔。当然，这款头盔肯定不是因为够萌才被大量装备，而是因为其对俄式三代机机动性和敏捷性的提升有倍增效果。歼15舰载机飞行员获得新式轻量化头盔，感谢截图网友。这款国产轻量化飞行头盔应该是专门针对歼11系列、歼15等俄系重型战机设计的，因为在歼15舰载机飞行员新头盔亮相之前，中国空军网已经对歼 11B 战机飞行员换装同一款头盔进行了报道，只不过歼 11B 飞行员获得的新头盔涂装已是空军的制式涂装，而歼15飞行员戴的还是白色底漆头盔，这表明新头盔可能先装备了空军俄系重型战机部队，海军航母舰载机部队则才装备没多久，还处于试用阶段，所以没来得及涂上海军航空兵头盔的制式涂装。整体来看，应该是国产轻量化头盔正在空军、海军俄系战机部队进行全面换装。空军歼 11B 战机飞行员亦换装新头盔。中国空军网公开资料显示，在国产轻量化头盔出现以前，从最早引进的苏大27、苏30战机，到国产歼11系列、歼15、歼16战机，我军俄系重型战机配发的分别为原装 CSH-7APN 头盔和国产化型号 TK-12A 头盔。这款头盔能对飞行员起到全面防护作用，不仅能在大过载机动飞行中保护飞行员的头部，还能在弹射跳伞时抵御巨大冲击力，提高飞行员的逃生成功率。不过，优异的防护性能是以增加头盔重量为代价的。来自航展的资料显示，俄式 VSH-7APN 头盔加上软衬垫、调节网、遮光镜、耳罩、通信等组件后，全重突破了2公斤。与之相比，美式现役 H-55P Combat Edge 轻量化头盔既能完全满足战斗机全方位大过载机动，最小号的重量仅为1公斤多一点。歼16战机飞行员仍佩戴着俄式头盔。过往报道显示，由于歼11系列、歼15、歼16等俄系重型战机头盔设计独特，其头盔瞄准系统、供氧系统和通讯耳机接口都与国产头盔互不兼容，所以哪怕到了全新设计 3.5 代歼16战机开始服役时，我军飞行员还得佩戴俄式头盔的国产化型号 TK-12A 头盔。这款头盔由于重量和体积都比较大，所以在飞行员驾驶战机进行大过载机动飞行时，颈部和脊椎会承受较大压力，因此俄系战机在空战对抗中难以连续做出8克、9克过载的连续机动动作，而中国自行研制的歼10系列战机头盔要轻很多，所以飞行员可以更轻松地在空战中驾驶战机进行连续机动，歼10战机进行空战训练。现在专为俄系重型战机设计的国产轻量化头盔开始全面换装，使得驾驶歼11系列、歼15等战机的飞行员也可以持续进行过载高达9克的机动飞行。查阅公开资料可以发现，国产轻量化头盔与澳大利亚飞行头盔公司的拉00头盔比较相似，而拉00头盔被称为现役重量最轻的飞行头盔，其壳体同样采用碳纤维帮轮材料制造，仅重940克，连1公斤都不到。LA-100 头盔是马来西亚空军为其苏 30MKM 战机选购的标准装备，说明其对俄系战机接口的兼容性很好。澳大利亚生产的拉00飞行头盔
图片来源见水印。当然，国产轻量化头盔只是与拉00头盔相似，其半翘体结构只有一层外置遮光镜，并且被双孔保护罩覆盖等设计，与拉00头盔有明显不同。根据国产轻量化头盔的外形来看，其应该能更便捷地安装夜视仪等外接设备。更重要的是，国产轻量化头盔的配发使得我军俄系战机飞行员能更轻松地驾驶战机进行大过载机动飞行，这一能力在空战中能起到很大作用。在超视距空战阶段，连续大过载机动结合机载电子干扰设备，可以有效躲避对手战机发射的导弹。到了近距离格斗阶段，战机连续机动性越强，越有利于占据6点钟尾锥的有利位置。J-11B 战机飞行员戴老式头盔参加空战对抗，由此看来，相对于对战机本身进行全面升级，通过换装飞行头盔这一配套装备来提升空中作战能力，不失为一种事半功倍的办法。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